刑事局破获以陈姓男子为首的诈骗集团，已发送大量广告简讯，声称有门路投资涨停标股。民众透过简讯连接加入通讯软体好友后，诈骗集团再以美女照片与民众聊天，取得信任后，再诱骗民众去假外汇平台 Greenbird 投资。近来发现，诈骗集团常以涨停标股的广告简讯，在吸引民众投资，另外又引导他们到外汇投资平台去加码投入大笔款项，并且透过他们的转账水房层层转账之后，再由车手集团到 ATM 及临柜领款，并将赃款交给上手之后，先购买虚拟货币，再透过场外交易的方式将赃款变现洗钱。刑事局会同台北市警察局搜索诈骗集团位在饭店房间的转账水房及住处，当场查扣手机、电脑、犯罪所得315万元等证物，估计至少有40人受害，财损金额超过1亿元，其中有人受骗金额就超过1000万以上。于饭店房间成立的转账水房，还有上手的住处，总共15处，执行同步搜索，那查扣了手机、电脑及赃款新台币315万余元等证物一批，并且拘提制评专案目标对象陈贤等22人，其中包含了分派、转账以及洗钱提款的杜姓及张姓干部，还有负责提款及转账洗钱的成员，共22名到案。警方表示，类似的假投资真诈骗手法层出不穷，呼吁民众切勿轻信，并慎选合法投资管道。记者李希慧台北报道。